的时间了，苹果姐姐，现在我们要唱哪一首好听的童谣呢？好，这首歌叫做《烦内甜》，一起来唱歌哦！赶快站起来，一起跳舞喽！烦内甜，怕你爸，紧行甜，赶快开花，紧开花，像喇叭。烦内甜花冲喇叭，总会会讲一句话，说什么？就是说花像喇叭，难道这朵花就是牵牛花吗？哇，彤彤姐姐你好聪明呢！没错，烦内甜就是牵牛花。牵牛花会在篱笆上面长来长去，盘在上面，越长越远，越长越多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！那今天苹果姐姐要带我们认识哪些客家词语呢？一起去看看就知道了。走了。烦内甜，牵牛花，烦内甜，牵牛花，紧抬甜，紧抬甜，茎叶一直生长，种黑，只是，种黑，只是，马街，什么，马街，什么。小朋友都学会了今天教的客家词语喽。没错，刚刚这首歌叫做《烦内甜》，小朋友知不知道烦内甜是什么花呢？牵牛花。哇，小朋友都好棒哦！现在让我们再唱一次哦。烦内甜，怕你爸，赶快长大。紧行甜，赶快开花，紧开花。下一句话，烦内甜花冲喇叭。总会会讲一句话，说什么？讲嘛嘅，